这张牌翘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前面拨一半，对，感觉好像要把上面的整副牌拿起来。好，然后中指头准备去拿，然后所有的指头挡住了之后，然后这边大拇指在后面轻轻的把翘起来的这一张牌拿起来。对，从这个角度你是看不出来，不知道我手里面拿了多少张，其实只拿了1张，然后让他把它放上来，所以他把红心2放到桌面上之后，放到手里面之后。